好，我是58面体的组长李信哲。我们今天要报告的是海洋生成水和地基层。相信大家都已经去台湾夜市里面，大概基本上都知道海洋深层水是什么东西，在这边就简单提一下，再让各位再看一下海洋深层水的各种特性。这是我们去里面参观的时候拍到的一些照片，唤起各位1个月前的美好回忆。然后现在海洋深层水的应用，大部分都还是在食物及美容产品这方面。像我们在市面上都有看到2款的海洋深层水跟化妆品这样。然后现在就让我们的组员大伟同来补充一下其他有关海洋深层水的应用。海洋深层水应用主要在食物美容，还有另外一个海洋深层水可以拿来煮饭，然后呢加到食用醋里面，还有腌制物、调沙拉、新鲜果汁，然后煮菜的时候可以防止蔬菜被煮烂。加到酒里面，可以把酒的味道也出来，还可以做豆腐，听说是跟外面做的不一样。它也可以拿来泡茶。美容产品方面的话，它可以让皮肤保湿，保护头发。还有另外一个，那是比较奢侈，因为拿海洋深层水去泡澡，应该没有人要做啊。还有另外一个。它可以拿来浇花，促成植物生长的3大要素是二氧化碳、磷跟钾，还有镁。如果缺少镁的话，它会缺少它的生气，所以如果要让植物补充矿物质的话，你可以用海洋深层水去浇它，就这样。然后接下来呢，让我们来看一下之前我们看到2款海洋深层水的比较，一款就是市面上现在有在卖的1瓶20块钱的生命力碱性元素就一堆那个阿基师推荐的那个东啊。然后呢，另外一个就是我们看到现在市面上还没有在卖，以后会卖的海矿1400。两种海洋深层水的，可以看到基本上。pH 酸碱值、水源地点跟容量都是一样的，但是明显海矿1400的价格高了3倍以上，这是为什么呢？经过仔细看了之后呢，发现生命力碱性元素的海洋深层水，它的硬度只有30 ppm， 可是海矿1400有1400 ppm， 然后其中矿物质的含量也高出许多。阿基师的内瓶。它镁的含量大概是4.02到6.06毫克之间，海矿1400呢是220.8毫克，钾呢是1.08到1.56毫克之间，海矿1400却有22.8毫克。至于钙的含量，生命力里面有14.4到21.6的微克的含量，可是海矿1400有108微克，基本上。很简单就可以看出含量有超出很多，所以60元这个价格其实也算是值得的。然后接下来就是我们补充的利基层，因为前面有一组已经介绍过，所以我这边就简单讲一下。然后这是我们在那个时候看到的照片，左边那个是比较白，右边比较黑，左边的是陆地的沉积物。先出现的是白色的，颗粒比较大，而且比较年轻；右边的是黑色的，颗粒比较小，而且也比较古老。然后接下来我们稍微介绍一下台东的月世界。台东月世界其实就是我们所看到在卑南乡的地基层，主要就是泥岩然后其中混杂着很多的粘质矿物，就是还有火成岩跟沉积物等等。原本是在菲律宾海板块及欧亚大陆板块之间的海洋沉积物，算是
海底盆地挤压之后抬升上来，然后是由菲律宾海板块先撞击南海板块，再撞击欧亚大陆板块所形成的一个地层漏斗。各位可能会觉得很奇怪，这个南海板块呢，在课本上没有看到，也很少听人提及，因为事实上它非常不幸的，它已经隐没在菲律宾海板块之下。基本上它是跟欧亚大陆板块连接在一起的，也就是说，一开始是南海板块慢慢的沉到菲律宾海板块底下，再拖着欧亚大陆板块一起下去的。所以现在各位可以看到欧亚大陆板块在撞击的时候，也是在菲律宾海板块之下。在这边补充一下南海板块。然后其他台湾有很多月世界，例如说苗栗的火焰山啊、垦丁城啊，然后其中在高雄、台南的部分有古亭坑城。这个古亭坑城呢是全台月世界规模最大，而且杂质非常的少，研究和观察的话，那里都是非常好的去处。接下来就是关于二地的一些疑问，有人知道为什么二地上没有植物吗？有没有人讲一下？哦，没有，那我就直接讲了。是因为砾积层它这种岩层，它的孔隙非常的小，水分不容易渗入。就是说，即使下雨，水也只是在地表径流，弄出那么多的雨石沟，都没有渗入水里面，就没有渗入土里。所以呢，土壤不富含水分，植物无法吸取。而且呢，大家都知道它是海底黏抬升上来的，盐分含量太多，所以也不适合植物生长。然后呢，接下来就恭请我们伟大、神圣、精神上一直支持我们，却连续放我们2次鸽子的李组长来分享一下。以上纯属虚构，是真的。这是去我很开心可以去天地会这样子的一个活动。虽然看到市面上的海洋深水水就20块，到那个海洋深水那个馆里面看一瓶65块，真的很想骂那个业者说为什么那么贵啊？明明就只是一瓶水，而且又很难喝。可是当我发现它里面有很多丰富的矿物质之后，就觉得65块好像还是太便宜。而且谢谢老师，终于让我找到主人，可以让我去天地会，然后我们可以比较自己的理解。谢谢。刚刚补充那个海洋深层水应用部分哦，如果有疑问，不要来找我，去找台湾 yes。我们的报告就到此结束。如果有什么不是很完美的话，还请各位多多见谅。再见。谢谢就剩第9组，还有那个地球的孩子都还没有来。好 ，OK， 那我看你先去老师待会把他们带来。好，来，那你们准备好了吗 ？OK， 好，那我们就欢迎下一组。我补充一下，各位家长可能开车经过南二高中寮隧道出来，那边就是刚刚同学们所报告的古亭坑城。古亭坑是一个地名，那当年的地质学家在这个地方找到很漂亮的这种岩层，所以以它为名。所以像各位有听过一些庐山层啊、潮州层，就是因为一开始地质学家以这个地方最具有代表性，所以给它这样命名。那古亭坑层跟刚刚同学们报告的砾积层，还有像垦丁层，我刚刚同学都有在投影片上秀出来，它们都是很细很细的颗粒。这么细的颗粒代表是它被搬到很远的地方，那能够被搬到最远的地方就是深海，代表这几个地方曾经在深海才有这些沉积物，那只是现在被抬上来了，被我们看到了。那下一次各位在开车经过中寮隧道往北边出隧道口的时候，除了可以看到这种两边都是月世界的地形之外，你可以注意一下中寮隧道最北边那一个出口，可以看到旗山断层错动的痕迹。各位如果听警广，常常可以听到中寮隧道那个地方南二高那一段啊，它那个常常会封闭外侧车道整修。那你经过那边的时候，就注意到那个油漆
它一边高一边低。好，下次经过的时候可以注意一下，那也可以跟车上的家人做一个分享，这都是我们生活的一部分啊。OK， 那我们就欢迎第9组啊。我们是第9组，我们的组员有这个学姐梁嘉荣，还有这个是同样国3的邱二林，我是右山国中的周贞杰，记住右山国中。哦，你就在隔壁吗？好，等下我们的报告主题是走样的盐寮渔港跟清水大人的特殊景象。哦，这盐寮渔港真的走样了。看看这些沙子，已经堆得高，比这个凉亭还要高了，恐怖吧？为什么会这样呢？就是因为凸体效应。就比如说，就是有人工作的东西像海堤那样凸出来，然后它就挡住那个海流，然后沙子那个海流带的沙子，它就会被那边挡住，所以后面那边它就没有沙子可以补了，然后就整个往那边冲下去，然后就会侵蚀。所以就会导致一边是堆积，一边是侵蚀。知道这样讲，好像很抽象嘛，没关系，我们制作团队有做那个精美的图片。OK， 来，现在要介绍。那我们现在看到，以图片方式跟大家介绍，像左上角那张图，假设我们今天海流是从这边来，那海流遇到了。这个图题算是障碍物，那海流遇到障碍物，它的流速相对就会，有人知道吗？变慢，对，变慢，那流速变慢就会造成堆积作用旺盛，所以这边开始产生堆积物。那流水经过了图题，这边是对它来说相对就是一个凹槽。那水流就会大量往这边移动，所以这边的侵蚀作用就变旺盛。所以在河堤的前方是堆积作用，河堤的后方是侵蚀作用，那就是我们所谓的图题效应。那其实台湾的图题效应不止在盐寮渔港，在像台北港也有。那你看我们这边左下角的。这个蛙子尾，其实这边原本是一个靠着捡石蛤蜊为生的一个渔村。那这边淡水河的河流河水往这边移动，然后那个台北港新建之后呢，这边就等于是提前，所以堆积作用非常旺盛。那在资料统计在10年的时间内，这边蛙子尾的堆积作用的沙洲就前进了数十公尺，所以导致这边的渔民生计就产生了困难。那台北港到底是否要新建，其实就是一个很大的争议。现在已经有了，就是因为是利益的关，就是效益的关系，所以导致环境的破坏。那这个其实就是我们一直以来有的问题。台中港也是哦，你看这边是河流行进的方向，这边就是提前的堆积，然后这边是侵蚀。这是乌石渔港。然后福隆海水浴场也是。那接下来请若雨来解释。然后其实图题效应会造成的影响，就是它会影响它的排洪的能力，然后沙洲就会逐年的萎缩，然后海岸地形变化会造成极大的影响，然后潮间带变化太大，然后就会影响到沿岸的生态，也减少沿岸的那个渔捞产量，所以这样其实是对渔民的生计是会造成影响的。
然后临海道路它的路基会操控，然后就会造成道路使用上的危险跟隐忧。然后为了避免海岸线不断的后退，然后就只能堆积大量的消波块。然后其实菩提效应的解决之道，我当初有问老师，就是为什么盐寮渔港就是这些渔港有这么多问题，为什么不要直接把它破坏掉、打掉就好？然后老师是跟我讲说。因为如果把它打掉的话，可能会造成更大的问题，或者说要花费比每年固定清沙值更多的经费，所以就没有打掉。所以其实菩提效应最根本的解决之道，就是我们在建设任何东西的之前，都要先审慎的了解地形，然后要了解建设后会对环境造成什么影响，然后不然我们就只会建造出更多像盐寮渔港一样。失败的渔港，然后不止耗费心力、财力去处理这些问题，然后也会造成大自然一些很严重的问题。然后这个就是消波块，盐寮渔港那边有堆了非常多的消波块。然后其实消波块原本是外国他们在打仗的时候放在。制造出来是堆积在岸边，然后避免敌人上岸的。然后后来先进国家就发现消波块好像可以，防止海岸被侵蚀。然后，可是其实表面上是这个样子，可是实际上它是会加速海岸的侵蚀，然后对生态的破坏会造成非常大的影响。然后然后还有海岸景观的破坏，就是大家都会看到台湾的海岸其实都有很多消波块，然后就会觉得其实不是非常好看，而且消波块对海洋来讲其实它是垃圾。然后它建造消波块要很大量的水，然后就需要挖山，然后砍伐树林，然后其实这样子也是间接对环境造成破坏，而且还隔绝了人们与海的亲近。然后我们再补充一点，就是我们在清水断崖那边的立滩有看到一个很特别的景象，就是这里是大颗沉积物，然后这里是小颗沉积物。可是照理来讲，我们应该是靠海的会是小颗粒沉积物，因为它长期被海侵蚀。可是，在清水断崖那边这里是大颗沉积物，然后这里是小颗沉积物。然后我们就有找到两个解释，然后。第一个是前期海浪搬运力比较弱，所以它就只能搬动沙子。然后后期它的海浪的搬运力就变强，然后所以就可以搬动比较大的石头。然后影响海岸搬运力的可能是台风、东北季风等因素。然后网络上有一些关于清水断崖的照片，然后呈现的其实是它是整片都是砾滩。然后没有沙子，所以有可能砾滩是常态，然后沙子的是非常态的沉积物。然后虽然这趟旅程结束了，不过请不要忘了那份学习的快乐，谢谢大家。好，那再确认一下，我们已经有8个组都报告完了，只剩下1个组啊。燕松、宇亨、龙杰跟瑞宇都还没有到啊。好。那谢谢以上8个组的报告，我们把它关机了。我本来想说就直接放那个宝山国中他们所准备的一个礼物。那既然如此的话，再开机啊。好，那我们节省时间。现在这段时间，我们可以让我们尽一点地主之谊。我们这边有很多我们中央大学附中的同学，请你们善尽你们的地主的身份带我们的家长跟同学们到我们校园去逛一逛，大约半个小时之后，10点15分再同样回到这个位置。那欢迎各位来看一下我们这一个差点与世隔绝的校园。你需要几分钟？15分钟。那我们是不是请陈蔚再分享一下他有做一个番外篇的一个报告？在出发之前，我就透过他所做的行前作业，发现陈蔚很特别。那跟各位一样年纪，但是已经到花东去了很多次嘛。那难得有这个机会的话，我们就让他再帮我们做一个报告。那报告完之后，我们就到校园去逛一逛。
那大约10点半，我们回到这个地方，请校长帮各位